天气不错，带你们上山捡蘑菇。哇哇哇，起飞起飞，一片的击中。刚下雨，这击中太漂亮了，看见没有？这些更好，刚冒出来的击中。这击中菌只要发现了一朵，基本就有一片或者是2片，根本捡不完。开挖。哇塞！漂亮吧？这种炖汤冒得刚刚好吃，噗噗的响。下面还有一堆，这些就随便拔吧，只能拔。你看，拔得更好，大朵的就直接拔。这一窝就爽了。没得说，还蛮好的。下雨天这泥巴太黏了，所以有点难拔。无所谓了。哎呀，够了，继续找刚冒土的，刚冒土，就是要捡这种，那才叫爽。听到响声没有？噼里啪啦的。捡蘑菇实在是太好玩了，冒得干呀，这些。太漂亮了！哇哇，这也太多了吧！什么在响？炸！空降，空降，直升飞机空降来捡蘑菇。你看，好多人在捡。快捡快捡！直升机都开过来捡蘑菇了。这几朵漂亮啊！这一朵好肥！哎呦！下面还有一朵，好大，太好了吧！这一朵是杆子的，不捡了，捡了这么多，根本提不动。这些是精品货，放这里。
回家收工。